反复提醒3种糕点老年人要少吃，很伤胃，特别是第3种，很多中老年人没忍住。宋大爷今年65岁，退休后最大的爱好就是每天到公园散步，顺便和朋友聊聊天。前阵子重阳节，儿女们给他买了一堆糕点，说是让他平时嘴馋时吃着玩。宋大爷高兴坏了，每天泡壶茶，配几块桃酥或者蛋糕，别提多悠闲了。可没过几天，这位怎么像揣了块石头似的，吃啥都不舒服。宋大爷摸着肚子，忍着疼去了医院。一检查，医生告诉他得了急性胃炎，还得注意饮食，特别是少吃那些高油高糖的糕点。听得宋大爷一头雾水，不就是吃了几块桃酥蛋糕吗？这也能伤胃？医生耐心的给宋大爷讲解，糕点中有些成分确实容易刺激胃黏膜，尤其是老年人，消化功能减弱，更容易受到伤害。可问题是不是只有桃酥最伤胃？还有哪些糕点会让胃吃不消呢？1. 桃酥真的最伤胃。桃酥这种看似温和无害的传统糕点，几乎是每个下午茶餐桌上的明星。它酥的掉渣的口感，香甜适中的味道，让人一口咬下去，仿佛能感受到岁月静好的美好。然而，对于胃不太好的老年人来说，桃酥可不一定是最佳选择，甚至可能是一个隐藏杀手。桃酥最大的特点就是酥，这种酥脆的口感是怎么来的？其实它的秘诀就在于大量的油脂和糖分。为了达到入口即化的效果，桃酥的制作过程往往会加入大量的猪油、黄油或者植物油，再配以丰富的糖和面粉调和。这种高油高糖的组合在年轻人胃肠功能较好的时候或许无伤大雅，但对于消化能力逐渐减弱的老年人来说，可能会让胃负担加重。很多人觉得桃酥是传统糕点，不像奶油蛋糕那样浓烈甜腻，因此比较健康。其实不然，桃酥中的糖分虽然吃起来不明显，但它的含糖量并不低，这种隐藏的甜对于需要控制血糖的老年人来说也并不友好。不仅如此，桃酥的酥脆口感对牙齿也不是那么友善，很多老年人的牙齿已经开始松动或者缺损，嚼这种比较硬、容易掉渣的食物，可能会增加牙齿负担。但桃酥真的有那么可怕吗？也未必。如果老年人偶尔吃1-2块，并且注意搭配适量的茶水，其实对胃部的刺激并不算大，关键在于量和频率。如果像一些人那样认为桃酥是轻食，每天吃上3-5块甚至更多，那胃肯定会吃不消，长期下来可能还会引发更严重的胃病。2. 不建议吃的3种糕点。1. 奶油蛋糕。奶油蛋糕的魅力无法否认，那一口绵软的蛋糕配上丝滑的奶油，总是能带来幸福感。但这种甜美背后藏着的却是对胃的隐形打击，特别是对消化能力减弱的老年人来说，奶油蛋糕绝不是一块轻松的点心。奶油蛋糕的致命之处在于它的高脂肪和高糖分，这些脂肪在胃里不容易被分解，需要更长时间才能被消化掉。胃为了处理这些硬骨头，不得不拼命分泌更多的胃酸，久而久之，胃壁受刺激，可能引发胃痛、胃胀，甚至胃炎。不仅如此，蛋糕里的糖分也不是善茬，高糖分让奶油蛋糕变得更加香甜诱人，但老年人的消化功能较弱，糖分吸收过多会让胃酸分泌更加旺盛，这不仅容易引起胃部的不适，还可能让人感到反酸、烧心。更有意思的是，不少人觉得吃蛋糕不过是嘴馋，不会有什么大问题。但事实上，过量摄入的糖脂成分会让胃和身体都处于超负荷运转状态，胃受累了，整个人也会觉得疲惫不堪。奶油蛋糕的保存问题也需要注意，放久了的奶油蛋糕可能会滋生细菌或变质，这种情况下食用无疑会增加胃部感染的风险。老年人本身的胃部防御能力就较弱，一旦吃了存放不当的蛋糕，可能会引发肠胃炎或者其他更加严重的问题。2. 油炸糕点。油炸糕点那酥脆的口感让人欲罢不能，闻着香气，咬上一口，酥脆与甜蜜瞬间在舌尖绽放。但看似简单的油炸糕点，实际上是胃部健康的大敌。油炸糕点之所以好吃，靠的是高温油炸赋予的独特口感，但这种制作工艺带来的不仅是美味，还有大量的反式脂肪酸。
这种脂肪酸可以说是胃部的慢性杀手，它进入胃里难以被消化分解，会让胃的工作时间变长，增加胃酸分泌，进而刺激胃黏膜。对消化能力减弱的老年人来说，吃了这些糕点，胃部负担会加倍，可能很快就会感到胀气或胃痛。油炸食品的问题不仅仅是消化慢，它的热量还特别高。一块小小的油炸糕点，其热量可能是同等分量普通糕点的2倍甚至更多。热量高意味着胃需要花费更多精力去消化分解，而老年人新陈代谢慢，吃这样的糕点很容易让身体积累多余的脂肪。更重要的是，长期吃高热量食品容易诱发肥胖和相关的代谢性疾病，比如高血糖、高血脂等，对健康造成全方位的威胁。除了热量和脂肪的问题，油炸糕点在制作过程中还可能产生一些对身体有害的物质。高温油炸时，油脂会分解出丙烯酰胺等化学物质，这些成分不仅对胃有刺激性，长期摄入还可能对身体的其他器官造成隐形伤害。3. 陈年月饼。月饼一直是传统节日里不可或缺的美味，尤其是在中秋节，它代表着团圆和喜庆。但月饼这东西，说白了就是高油高糖的集合体，保质期并不长。月饼的主要成分是面粉、糖、油，再加上各种馅料，比如莲蓉、豆沙、蛋黄等。这些材料本身就比较难消化，而存放时间一长，更容易发生质变。过期的月饼往往会变干变硬，甚至开始滋生霉菌。霉菌中可能含有一些对人体有害的毒素，会对胃肠和肝脏造成严重损害。即便月饼还没明显发霉，时间久了，油脂也会发生氧化反应，产生哈喇味。这种氧化过的油脂对胃黏膜有很大的刺激性。老年人消化能力下降，胃壁的防御力较年轻时弱得多。吃了这种陈年月饼，胃部负担一下子就增加了，胃胀、胃痛甚至胃炎都有可能找上门。很多人存放月饼时喜欢把它放在冰箱里，以为冷藏就能保鲜。实际上，冰箱只是延缓变质的速度，并不能让食物永生。月饼的保质期一般也就1个月左右，超过了这个时间，无论它看起来有多完好，都不建议再吃。对于老年人来说，与其把陈年月饼当成节俭的象征，不如学会及时处理吃剩的月饼，要么在保质期内尽快吃完，要么干脆少买一些，避免浪费。很多老年人可能并不知道这些幕后真相，觉得味道好就吃。其实胃和身体早已在默默承受伤害。控制饮食不是让人完全戒掉喜欢的食物，而是要学会适量和选择更健康的替代品。对于喜欢油炸糕点的老年人，可以偶尔尝试烘焙或者蒸制的糕点，它们的脂肪和热量相对较低，更加容易被胃接受。选择对的食物，才能让胃和身体一起健康的陪伴自己更长久的时间。3. 健康零食的替代。零食谁不爱？特别是到了下午，嘴里没点东西，总觉得少了点滋味。好在健康又护胃的替代品不少，既能解馋，又不用担心吃坏了胃。说起健康零食，红薯绝对榜上有名。这种天然的甜味不用多加工就已经很美味了。蒸一蒸，热乎乎软糯香甜，不仅能填饱肚子，还能养胃，热量也低，特别适合肠胃较弱的老年人。玉米也是不错的选择，尤其是糯玉米，咬一口满嘴清香，不仅好吃，还富含多种维生素和矿物质，胃部不适的老人吃点玉米，不但不会增加胃负担，还能补充营养。坚果类零食也可以试试，但要注意选择原味无添加的，比如核桃、杏仁、腰果之类。这些坚果脂肪含量高，但都是对身体有益的好脂肪，不会像糕点中的反式脂肪那样伤害胃。全麦制品也是健康零食的好选择，比如全麦面包、全麦饼干。全麦食品富含膳食纤维，能帮助胃肠道更好的消化，选的时候要看清配料表，尽量买那种没有太多添加剂和糖分的。其实，老人解馋并不是非得吃那些精致的糕点，自然食物的美味同样让人愉悦。重要的是量要适中，搭配得当，吃得舒心又放心，才是真正的健康之道。糕点虽美味，但对胃部的伤害却不能小觑，特别是对老年人来说，过量或不当的选择更容易引发健康问题。从桃酥到奶油蛋糕，再到陈年月饼，
这些看似无害的食物，实则隐藏着高糖、高脂、高添加剂的风险。对于老年人胃部功能本就减弱的状况来说，这些美味陷阱往往成为胃痛、胀气甚至急性胃炎的诱因。通过对多种糕点的分析，不难看出，高糖高脂和加工过度是主要的伤胃原因，而老年人的饮食结构应该更倾向于天然、低刺激的食物。健康饮食的关键在于适量与选择，并不是不能吃糕点，而是要有节制的享用，并结合个人体质做出合理选择。生活水平的提高，让老年人的饮食选择更加丰富，但这种丰富不应成为健康的负担。无论是糕点还是其他零食，适量和科学搭配才是平衡美味与健康的最佳方式。